万物流转，调教生命的罗盘，尽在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菩提系列》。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各位大德，我们随着善财童子五十三参的内容，我们来学习善财童子所参访的诸大菩萨的菩萨愿行，也就是善财童子他随着文殊菩萨的教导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所以文殊菩萨要善财童子呢去参访学习，要发菩提心是要如何修菩萨行跟行菩萨道。所以我们历经五十一位的善知识啊，那上一个单元呢已经介绍了第五十一位的弥勒菩萨，接着呢就是第五十二位的文殊菩萨。所以在上个单元呢，我们就是介绍到了由弥勒菩萨在指示善财童子去参访的第五十二位的文殊菩萨，那也就是又回到善财童子当初在浮城的时候由文殊菩萨指示去参访的这样的开始，又回到文殊菩萨的地方啊。所以参访了五十一位的善知识以后，又回到文殊菩萨的地方，那这个是由弥勒菩萨在指示善财童子的。所以这个等于是说善财童子他参访了这么多的善知识呢，他还是要回到最初指点他的文殊菩萨那边呢，是当作一个他的一个前面五十一参的一个总结，然后再由文殊菩萨告诉善财童子呢，就是才继续去参访的第五十三参的是是普贤菩萨。所以这个部分呢，我们就是由文殊菩萨告诉善财童子的啊，就是要善财童子呢虽然前面已经参访了这么多的善知识啊，可是呢这样的参访的过程啊其实还不够，还是要再继续啊。所以由我们上一次看到的文殊菩萨对善财童子的教导里面呢，就是要善财童子呢了解到说要能够学习精进不退失，而且呢在每一个善根呢都不能有所执着尤其呢不能以一个善根而心生执着，或者是于少功德便以为满足。那从这个部分呢，我们就可以知道文殊菩萨的教导的用意。因为善财童子呢到了在见到文殊菩萨的时候呢，是已经是经过文殊菩萨的指示去参访了五十一位的善知识了那已经参访这么多的时候呢，那文殊菩萨对他的教导还是说不能以少功德以为足那这个是以文殊菩萨的智慧，文殊菩萨的广大的这样的一个
智慧的这样的一个立场呢，来告诉善财童子的啊，就是这样子的参访过程，虽然是已经这么多位了，可是还是不够的啊。所以呢，我们从上个单元就是介绍文殊菩萨跟善财童子的介绍这个内容里面啊，那主要的就是文殊菩萨再一次对善财童子的教导啊。那当初在浮沉的时候是开始指点他啊，多去参访，然后现在呢是已经经过参访这么多位了，然后善财童子呢啊已经是也有得到很多的这些大菩萨的教导的法门呐、啊，啊，可是文殊菩萨呢，在跟他的教导呢，就等于是更加的深入了，啊，所以我们接着呢，再来，就经文来看，文殊菩萨对善财童子的继续的这个教导的内容，啊，所以我们来一起来称念佛号，还有赞经记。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好，那我们经文呢，就是接着上一次的啊，就是文殊菩萨对善财童子的进一步的教导。那这一次呢，就是已经是善财童子已经有啊他的体会了啊，那参访这么多的善知识了，所以文殊菩萨呢，他针对啊就是学法的这样的无止境的这样的一个啊勉励啊，所以告诉善财童子啊，就是说啊，如果呢一位啊这个修行人啊，那如果离的性根啊，那心烈忧悔，功行不具，退失精勤，于一善根心生著着，于少功德便以为足，不能善巧发起信愿，不为善知识之所摄护，不为如来之所意念。那这个部分呢，也就是说善财童子当时呢是在文殊菩萨的面前呢 听到发菩提心的殊胜，所以呢他就向文殊菩萨呢表白，他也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所以要成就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呢，基本上也就是要向诸佛的究竟圆满的这样的佛果位学习啊，啊，所以这样子的一个历程呢，它是无止境的啊。所以文殊菩萨告诉善财童子的，也就是说，哦，那你经过这么久的啊五十几位的善知识的参访啊，可是你要知道呢，啊，就是要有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成就的这种性根呐、是不能够有这种啊这种心的低劣啊，就是要以佛的佛果位为满足的啊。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任何的一点一滴的啊这一些的成就功德啊，其实比较佛果的这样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的究竟圆满都算是少啊。所以是以文殊菩萨的这样的大智慧看到的佛的啊的这样子的圆满究竟的境界啊来说的啊。那所以对善财童子呢，可以说是一个啊更大的在鼓励了啊。所以如果在这个过程里面是以少为足的话呢，那就没办法再进一步的啊善巧发起行愿，也就是说啊在过程里面就满足了嘛啊，所以就不会再就是
继续的发心去行更大的这种菩萨行，所以呢就不为善知识之所摄护啊，因为善财童子所参访的这一些的善知识啊，那我们前面看到的这么多参的这些都是大菩萨啦，那他们也都是累劫在修行，累劫在度化众生啦，那要发这样子的愿呢，要为善知识所摄护教导，那就是也要跟善知识一样就是没有间断的学习，那这样的话跟善知识的这种行愿才能够一致所以要能够继续精进，而且呢要能够这样子精进才为如来之所意念，所以这个是等于是相反的，就是说如果没有具足性根，那这些的性根呢就等于是对究竟圆满的佛果的性根，而不是说我们只是在过程里面我们有得到我们自己的一点的这种利益，那么就满足了，而是对我们还没有成就的这么圆满的究竟的这个果来升起绝对的信心的所以反过来说，说如果我们没有这样的信心的话呢，那也就不会得到究竟成就的如来的意念那就等于是说我们要有信心的话，那就有如来的意念，那如果我们能够继续精进的话，那我们就会有善知识的摄护所以这个等于是一个就是一个从否定上面，那我们去从正面的这样的一个理解啦就是没有性根没有精进的话，那就得不到这样的一个摄护跟意念可是呢如果我们有那相对的也就是有得到善知识跟如来的的意念加持。那下面呢就是接着呢就是文殊菩萨呢他用实质的内涵来解释，也就是说如果没有具足性根跟不够这种精进的话，那没有善知识的摄护，也不为如来所意念的话，那这个时候呢就不能了知如是法性，如是理趣，如是法门，如是所行，如是境界，如舟片之，若种种之，若尽缘底，若解了，若去路，若解说，若分别，若正知，若获得，皆悉不能那这个部分呢是文殊菩萨呢他是法王子啊，是智慧第一啊，所以呢他对善财童子的教导啊也就是这些的内容那在这个内容里面呢，我们从文字上面来看的话呢，这个内容是很深的啦那因为文殊菩萨呢他主要的对善财童子在五十三参里面呢，他是担任第四五十二参的善知识那他告诉善财童子的呢，主要的还是非常提纲挈领的就是针对要参访善知识的一个基本的这种精进具足性根的这样子的一个的态度，学习的态度，然后呢接着里面的我们刚刚读的这个里面的内容呢，主要的也就是文殊菩萨的智慧看到的的这种诸法的真实的境界也就是说那要参访的这一些的过程主要要发菩提心去行菩萨道可是呢真正的对于整个的这一些的过程的真实的境界到底是怎么样子的呢就是在
我们刚刚读的这一句，就是要能够了知如是法性，要能够了知如是理趣，要能够了知如是法门，然后所行，还有一切的境界。这个地方呢，也就是说，要从发菩提心修菩萨行，行菩萨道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呢，主要是能够去发起这样的菩提心的时候呢，那能够对治我们的一个我执，然后真正能够对一切诸法，能够发心去实践，那就等于是把我们的心整体的打开了，所以这个时候呢，就能够知道一切诸法的法性，还有一切诸法的理趣，一切诸法的法门，还有在这些法门里面怎么修，怎么行，那怎么去了解这些的境界。所以文殊菩萨的智慧呢，他用这一些的诸法的不同的层面他来告诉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内涵就是说基本诸佛它的法性那如果没有经过这一些的这种菩萨行去历练的时候呢，我们真的看不到因为我们只看到法的相，诸法的相貌就是我们看到这个世间的各种的相，就是现象而已。可是看不到它真正的它这个诸法的法性是一体的这样那还有这些诸法它的理到底是什么那这个就是我们在从佛法上面了解的话呢，就是从有为法的话，它就是因缘法，因果法，果报，可是，在法性上面来说的话，它是一一相通的，那这个是从体，从法的性上面来看，然后从各种诸法呢，就是有每一个法它的因缘所成就的，那怎么样子去成就？这一些法上面的这种清净法，那怎么样子去从利益的上面的角度去行菩萨行呢？那这一些呢，全部整体的境界到底是怎么样呢？那这个是文殊菩萨的智慧他用这么浅短的这么文字里面呢，就把所有的这个法的法性，还有呢，这个它的理，还有法门，还有怎么行菩萨道，那整个的神通变化的境界，他就用这么简短的这个名词呢显现出来。那这个呢，主要的是由菩萨能够成就无我而利益众生，那真正在这些诸法里面去历练了以后，他才会看到说，原来诸法呢，它是无常的，所以不执着。可是不执着里面呢，还是有各种的法的存在，那还有众生的苦的存在。所以呢，要这样子从空，然后又有，然后呢，又在空跟有中间这样子的这种圆满的过程就好像是我们从初初开始学佛了，那我们就本来呢，我们大部分都是只是生活在我们自己的经验里面那或者是我们自己的生活圈那这些的人际的关系可是当我们听了佛法以后呢，我们才知道说，这个世间呢，它是一个假象，那是由我们的身心对外界的这样的接触的了解，而变成我们自己的一个认知的范围。那这一些呢，只是我们生命的一种局限性的经验所以我们呢就开始呢，就是学习呢，要放下我们的这一些的这种执着的这一些的
啊，习性的观念，然后呢，用佛法的更宽阔的啊，那的这种智慧跟慈悲啊，那就来转化我们原来的这种观念啊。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本来啊，在我们的旧有的这种习性里面呢，啊，我们比较在意的啦，或是我们容易啊生忧悲苦恼的啦，啊，那这一些的这种情境呢，啊，我们就觉得说，哎，因为我们的心的这种转换嘛，啊，那我们就觉得说，哎，比较能够承受了，然后我们自己的心呢，也觉得也培养比较安定了，啊，那也容易呢调整我们自己的观念，就不会呢就是固守着我们的啊旧有的这种啊观念绝对啊是不变的。那这样的时候呢，我们就了解了说，哦，那基本上呢，我们啊所看到的这一些的观念呢，实际上呢，它都是只是一个啊因缘法所呈现的一个暂时的一个相而已啦。啊，那它的法性本身呢是没有绝对的，它还是啊是一个空的啊，所以这样的时候就变成是我们都可以去成就更好的啊去转换。那如果说我们没有去转换的时候呢，那我们只是固守我们的旧有的这个习性的话，那我们就是把本来是一个可以啊转换的啊那的这种情况呢变成一个固定性的。那固定性的时候呢，我们就啊看不到它的这个法性的一个空性啊。那空性就是意思是我们可以转化的意思，而不是说没有的意思，是这样哦。所以呢，因为由文殊菩萨的这样的一个文字性呢，我们如果只是啊从这个文字上面来读呢，那可能好像读完我们还是不太能够了解这个意思啊。那因为文殊菩萨的智慧啊，我们也是用我们的程度去体会它啊。那大菩萨的境界呢，它所包含的呢是啊更大的广阔的一切诸法的啊它的一种通性啊。所以用我们的这种程度呢来啊会通了解啊。那这个部分呢，也就是文殊菩萨对善财童子的这样的一个啊再进一步的一个鼓励，然后要他呢就是说要精进，然后呢才能够啊了解诸法的法性理趣法门，还有啊所行的这一些的菩萨行跟一切的境界啊。那这个意思呢基本上还是啊针对前面所说的，就是如果啊退失精勤啊不够精进，那或者是以少为足的话，那就看不到这个境界啊。然后下面呢的这个若周遍知，若种种知，若尽缘底，若解了，若去路，若解说，若分别，若正知，若获得，皆悉不能。那这个部分呢是在从前面的法性理趣法门所行境界啊再进一步来说的，就是说如果不够精进，那以少为足，那么这样就没办法看到所有诸法的这种通性的法性啊境界啊这一些的情况。那啊下面所说的这个若周遍知这个部分呢，就是表示说对这一些法性理趣法门所行境界呢，要是说啊若呢，就是说啊譬如啊啊或者是啊你要是能够啊做到这样子的话啊，就是周遍知，就是对前面的法性理趣法门所行境界啊，你能够周遍知吗？不能啊。那对这一些的法性理趣法门所行境界，你能够种种知吗？不能啊。若呢就是譬如啊你能够周遍知啊，譬如你能够种种知吗？
或者是譬如你能够进圆底，就是你能够就近能够彻底的了解，这个就是不同的层面的对前面的法性理趣法门所行境界的不同程度的了解了，所以第一个是周遍知，第二个是种种知，第三个是近圆底，就是就近到它的彻底。那还有呢，就是你能够解了嘛，或是去路解是从知解，就是了解，我们从思维义理上面去沟通的，那去路呢，就是他真正能够实践的，那或者是说解说，就是自己了解了以后，还能够呢把它解说出来，那或者呢是能够分别，就是把这一些的法性理趣法门所行境界这一些呢，去就很维系的去分别它的差别性或者是说在法性理趣法门所行境界里面各种不同的这一些的层面都能够去把它分别。那这个是等于是从这种比较维系的善分别去把它就是界定的这种方法，那也不行那或者是正知，就是真正去正道了就是说不只是从知识上面的了解而已，而是自己真正看到了说真正看到的诸法的法性是空的那这个部分呢如果以我们的这种程度我们也有一些的这种浅跟深就像说心经讲的就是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那五蕴也是法我们说诸法基本上就是分物质性的色法还有就是我们的心理的精神性的心法那以我们依照心经来说，如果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那我们的苦是因为有我们有五蕴就是由我们的色受想行识来的，那这些都是法。那如果我们也学习心经说，我们如果能够行深般若波罗蜜多，那就是我们也来实习这样子的般若的空的修行法门，那这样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照见五蕴皆空，那就是我们在我们的心里本来在烦恼的事情那这个烦恼呢，通常都是我们世间的事情那在我们的心里在那里转那我们由这个事情呢产生对我们的逼迫性我们就会想到说这个事情做不好那会产生什么结果或者是我们自己本身我们会得到什么样的损失或是得到什么样受到什么样的伤害所以我们的心呢就在这个里面呢，我们就会很多的这种痛苦那当我们开始用这种空的这样子的观念来观察的时候那我们就看到我们自己的心的这样的一个事件的相本来一件事情发生了那我们是因为我们的心去就这个事情呢，我们起了种种的想法嘛，那这个想法呢，就在我们的心里就变成是由受想行识而产生的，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的苦就是在这个受想行识，那由外在的的这个事件是对象，是色，那是物质性的，有发生一件事情，然后我们自己的心起的感受，然后想，那还有我们自己的心里的这种
啊，意志性的这种决定，然后再来加上我们自己的啊，变成一种我们的认识，就对这个事情我们就存一个什么样的想法啊。那当我们用啊空的这样子的学习的关照的时候呢，哎，我们再把它啊对照一下的时候说，哦，那这个是啊假的啊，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的心呢就可以慢慢啊就跟啊我们心里产生的这一些相，就是我们的受想行识的这一些的作用啊，哎，它就开始有渐渐的脱离啊。那这样的时候呢，我们真的就看到说，哦，真的是诸法是空的啊，照见五蕴皆空。只要我们不去执着啊，那这个五蕴呢，它就本身就空了啊。所以这样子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去了解啊，从文殊菩萨所教导的啊，就是说我们怎么样能够了解到诸法的法性啊啊，那它是空的。那这个道理呢，从我们啊，从这个佛法里面所教导的这个方法里面呢 啊只要以心经来说的话，我们就啊已经可以会通一条，就是他可以看到法性是空的，是这样啊。那法性空的这个理趣啊，我们还可以去了解说，哦，那这样的话呢，是一个法也是这样的一个原则，那两个法也是这样的原则啊。那不只是我们觉得是苦的，或者是我们觉得是乐的，那实际上呢，也都是在我们的心里的这个相是这样。那能够了解这样的一种理趣，就是一个法、两个法、三个法，全部都有这样子共通性，那这个就是一个理趣。然后呢，我们真正用这个法啊，能够看到了啊，就是以心经来说的观自在菩萨所修的般若法门，就能够看到这样的法性，那这个就是一个法门啊。所以这个是以我们这样的体会啊，那我们这样子来修啊，那我们能够看到这样的时候呢，我们也在行啊。那能够看到真的法性是空的，诸法是空的，然后呢，我们在各种的事项里面都能够按照这样的方式来行，哎，那这个就是一个境界，也是一个境界啊。所以呢，这个部分呢，我们就啊，因为文殊菩萨的智慧啊，啊，他用这样子的一种名词名相啊，它其实所代表的呢是层层无尽的，每一个法都是这样的原则啊。那我们在修学的过程呢，每一个法也都有它的共通的这种互通性啊理趣，然后每一个法它都是一个法门啊，那都可以行，那都可以看到这个法成就的时候的这样的境界啦 啊所以我们是借着文殊菩萨的这样的一个啊说法，他告诉善财童子的啊，在善财童子五十一参以后，又回到他这里的时候呢，他告诉他的啊，实际上呢是已经是要善财童子呢，就是从参访的这一些的这种历练的过程呢，要去会通了啊，然后呢，真正能够看到诸法的这种啊彻底性了。啊，所以他啊，在这个内容里面呢，是告诉善财童子的，就是一切诸法的这种啊根本的问题的啊。所以呢，他后面的这个部分呢，是用譬喻的方式啊，就是如果前面呢是已经退失的精进啊，以少为足的话，那就对法啊没办法啊根本的啊。了解，然后呢，不能对诸法的这种了解的话呢，那当然呢，就也没办法周遍知，也没办法呢种种知，也没办法尽缘底，就尽缘底啊，那也没办法解了，就是了解，也没办法真正的啊去去入诸法的真相，
那也没办法解说，怎么解说这样子的境界呢？也没办法分别这些法，它的这种差别性，还有每一个法要去就近了解这个诸法的真实的本质啊，那也没办法证知，也没办法获得，所以在这里呢，他是用一个就是这种就是否定的方式啦，所以就是如果前面没办法精进，那么再继续去修学的话，那对这一些呢都皆悉不能，是这样，那所以呢，在这个经文上面我们就一方面也了解这个经文的这种铺排的方式那这个部分呢，可以说是比较深那因为是文殊菩萨嘛，他是智慧第一那他对对善财童子的开示呢，就是到这里而已，那就是这么短短的这一些内容所以我们看这个里面的经文呢，也就是我们花比较多的时间呢，因为文殊菩萨的教导就是这一些的文字而已那我们也希望说，从文字上面了解，或者是从我们的程度去体会的啦那如果是文殊菩萨的这个境界，我们就真的是看不到了那只是说，从他所开示的这个文字里面，我们尝试去了解会通而已。所以我们这个地方我觉得应该再把这个里面的经文再把它读一遍我们就从文殊菩萨开示善财童子的这里面的这几个内容文字再读一下。就是开始呢，文殊菩萨说：“善哉，善哉，善男子，若离性根，心劣忧悔，功行不具，退失精勤，于一善根心生著浊，于少功德便已为足，不能善巧发起恨怨，不为善知识之所摄护。”不为如来之所意念，不能了知如是法性，如是理趣，如是法门，如是所行，如是境界。若周遍知，若种种知，若尽圆底，若解了，若去路，若解说，若分别，若证知，若获得。皆悉不能，所以我们这样子的话就比较了解，这个文字上面的铺排，主要是三个段落，第一个段落是文殊菩萨直接就是鼓励善财童子说，你不能够以少为足，还要再继续精进，而且这样子才是具足性根，然后第二个就是如果你不是这样的话呢？那你就不能知道诸法的法性理趣法门所行境界，这个五个部分。那再来呢，也就是说，那你不能知道这些的话呢，那你根本也没办法去周遍知种种知或是要去证知获得是这样，所以呢，在这个里面呢，主要的就是善财童子要努力精进，所以我们这个里面呢。我们更加就知道说那我们现在开始在学佛，我们都觉得蛮辛苦了哦。那好不容易我们修学了这么久我们就觉得说，哎，那应该也够了吧？那我们这样子跟善财童子比起来，那又差太多了那所以呢，一般我们为什么说学佛是生生世世的，是累劫的那佛也是这样子的。这种累劫的修行所以是以佛的这样的一个境界呢，来看待的所以是要一直努力精勤去修学的，是这样那从这个里面呢，我们就尽量呢从文字上面去理解，从整个的这样的一个全部的句子那了解文殊菩萨的这样的一个教导那。
第二个呢，也就是说，那到底这样子修行了以后，我们要了解的是什么？啊，也不是说我们在中间啊，那只是发了一些慈悲心或是菩萨行，其实最终究呢，还是要整体的了解诸法的法性啊，还有一切诸法的这种共通性的理趣，还有在这些诸法里面，我们是不是都能够有方法啊，有这样的法门啊，那能够真正在这些法门里面呢去实行，而且正知这些的境界。所以就等于是说，我们整个啊，要彻底彻尾的了解整个宇宙、整个的世间啊，诸法是这样啊。所以并不是说啊，一个行啊，或者一个法门，这样可以成就的啦。啊，所以我们就知道文殊菩萨的智慧之广大不可思议啊，他就用简单这几个字啊，其实我们就已经啊，读的实际上是真的是啊。不了解啊，我们真的是啊，读这几个字啊，我们都觉得太深了，太深了啊。那实际上这几个字它可以包含的就是整个的法的啊的这样子的一个面面观，还有它的彻底的本性、它的本体，还有相关性啊，是这样。那因为文殊菩萨的教导的内容就是在这里了啊，那已经代表了文殊菩萨的啊，他对善财童子的鼓励啊，而且。告诉善财童子，你的究竟目标就是在啊，要能够知道诸法的法性、理趣、法门所行境界，是这样。而且对这些呢，要彻底的知，要能够啊周遍知，要能够呢啊正知，而且获得，是这样啊。所以基本上呢，这边好像是你如果不这样，你就得不到；那你一定要这样，你才能够得到，是这样啊。好，那。这个部分呢，啊，我们再继续看到文殊菩萨呢，啊的这个部分呢，啊，实际上就是跟善财童子说法的内容就是刚刚这里了。然后呢，他接着呢，就啊，也就是用这个文字的方式到这里了。然后呢，他就是啊，让善财童子啊，听到这样的教导呢，啊，就。要让善财童子成就阿僧祇法门，具足无量大智光明，啊，令得菩萨无边际陀罗尼、无边际愿、无边际三昧、无边际神通、无边际智慧，令入普贤行道场，及至善财智所住处，啊，文殊师利呢，环摄不现。所以这个部分呢，是文殊菩萨的五十二参的善知识的内容。那么文殊菩萨啊，我们上一次说，当善财童子啊，他祈求说文殊菩萨能够示现的时候，实际上文殊菩萨没有示现，文殊菩萨只是呢啊，在这个久远的地方呢，就是110游巡的地方呢。他伸出他的手啊，啊，那么按在善财童子的头上而已，啊，所以善财童子其实没有看到文殊菩萨的，所以我们说在古代啊，啊，就很多的这个绘画啊，就是把善财童子五十三参的内容啊，就是啊每一位善知识的这个啊教导啊，还有他们的特质啊，都画出来，啊，有好几位。都画过的啊，那我们看到的这个文殊菩萨的部分呢，都是啊，文殊菩萨骑在这个狮子上面了，然后中间呢，就是透过一层云啊，然后呢，就是站在童子站在下面了，那就他的头顶上就是文殊菩萨的这个手啊，按在我善财童子的头上，那所以说善财童子没有看到文殊菩萨的啊。那这个中间呢是隔了110游旬啊，如果以30公里为一游旬的话啊，那就是3000多公里以外啊，啊，那怎么看得到？看不到 啊。那不过这里呢，主要的就是文殊菩萨他这么远，可是他跟善财童子所开示的话呢，
哦，善财童子还是听得很清楚啊，啊，所以呢，这个后面的这个经文的部分呢，是这个经典里面呢，就是交代的，就是说，文殊菩萨告诉善财童子要精进，然后才能够彻底知道诸法的法性的之后呢，啊，实际上呢，他主要的也就是要让善财童子呢成就阿僧啊祇法门。所以就跟前面说的，你要怎么样能够啊周遍知法门，啊，就是要精进。所以后面这个地方啊是经文的结尾，啊，就是要让善财童子呢成就阿僧祇法门。啊，阿僧祇呢就是梵文的这个啊不可数的意思啦，啊，阿桑卡啊就是没办法数，所以无量无数的法门，而且要。善财童子能够具足无量的大智慧光明啊，哦，因为看到诸法的法性是空的时候呢，啊，那就是契合智慧跟光明啊，而且呢，还要让善财童子呢能够得到菩萨的无边际的陀罗尼。那无边际呢，就是没有边际的啊，这个际就是一个界限，它没有界限的陀罗尼。那陀罗尼叫做总持的意思，那就是说，所有的诸法是这么广大的、无边的。可是呢，当他契入了诸法的根本的本质的时候呢，那一法通诸法，所以是陀罗尼是总持，是这样啊。而且呢，要发无边际的愿啊，无边际的三昧，他的定啊，还有呢，无边际的神通，他要能够得到这些的境界，是要有神通变化。啊，而且是无边际的智慧，那这样子的时候呢，才能够呢入普贤行道场。所以呢，这个部分呢，也就等于是说，文殊菩萨他教导善财童子的前面的这些的内容，那再来呢，就是要善财童子再去继续参访普贤菩萨。那普贤菩萨的愿力这么大，还是要成就一切菩萨行。所以称作普贤行啊，就是普贤，基本的意思呢，就是一切都能够圆满的意思啊，叫做普贤呐，啊，所以这个部分呢，就是文殊菩萨呢教导善财童子，然后文殊菩萨呢，他还是不现，还色不现，也就是说他还是没有示现给善财童子看到啊，他还是手按着善财童子啊，所以。没有现身，是这样啊。所以在善财童子到文殊菩萨52参的所有的善财的善知识里面呢，就是回到文殊菩萨的时候，他没有看到文殊菩萨的啊示现，是这样。好，那我们就这个单元呢，就以介绍文殊菩萨的开示啊为主啊。那我们就到这里，就一起来回向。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是中华国际失实协会。有鉴于现今各种天灾人祸层出不穷，众生身心受着许多内外的压力与伤害，为此，慈悲置业成立中华国际失实协会，推广大乘佛教上供下施之慈悲法门，体认世尊施设此法之慈悲本怀。如此不仅能分担如来家业，布施者亦得福，实为名扬两利之善行。修施食与烟供法是增加福报的最快方法，不仅布施六道众生，可以增长布施者福禄寿财，生生世世福寿长，善根具足。也因为布施鬼道众生与众生结善缘，
则能免除一切有形无形障碍，能对我们世间的生活需求事业有所注意。国际万场烟供自1104年4月11日起至1110年4月23日中午止，海内外共30万3025场，不施蚂蚁小鱼，自1105年5月21日起至1110年4月23日止，海内外共12311次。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报恩孝亲启建梁皇宝忏法会暨30系念法会，日期8月22日到8月26日，梁皇宝忏法会时间每日上午9点开始，恭请广护法师主法及法务指导僧众共同领众。日期8月27日星期六，30系念法会时间上午9点，恭请慧泰法师、慧亮法师、广护法师共同主法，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2段20号，电话0398993190。0398993190，0398986866，0398986866，宜兰大悲观音道场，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疫情期间参与共修，请务必遵守防疫规定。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高雄中山书坊陈真义工，洽询电话0722123230722123230，地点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登册大小便时，当愿众生弃贪嗔痴，捐除罪罚。嗡恨怒陀耶首哈，嗡恨怒陀耶首哈，嗡恨怒陀耶首哈。
Sangha Mimamsa.